这个瑞士的自由搏击冠军啊。之前我们说了30%的终结率，就是他这种打法就是一往无前的拼命。啊，这个中近距离的拳法输出，邓泽奇，你看击腹，一会儿击腹，马上要击头。哎，邓泽奇的这个终结能力还是挺强。是感受到这个邓泽奇的这个进攻的状态了，自己也要布置战术的感觉。之前对他那么多的这个拳法，对，敢于拼啊，懂？哎，漂亮。对，这个轻重交换，对，把对方控在一个距离外，对，打中原，左右直接加力了，左右摆拳。漂亮。两个人对轰，对，这就是邓泽奇，哎，这就是邓泽奇。左右摆，邓泽奇想要拿下对方在这个位置，是。这个时候一个飞膝会很有效果，点来个飞膝，或者一组拳法进攻之后突然来一个飞膝。知道，如果想要靠点，漂亮，一个上勾加平，打到了一个后手，你们分开，漂亮。跳膝，刚才教教练在下面喊飞膝，飞膝。就在对方都拼到一定程度的时候，大家在突然在左上方进攻，好的，马上开始躲了。对，对，一个摆拳，我跟人对拼到底。当然了，这个来自瑞士的阿塔里也很值得我们尊敬啊，非常棒。邓泽奇在这场比赛当中呢，带给我们一如既往的是他的凶悍，但是呢，在这凶悍当中呢，又多了一些稳健和沉稳啊。China。比赛结果红方胜，邓泽奇获胜。这次打得太乱了，慢慢的调整吧，以后把状态调整到最好。